一位了不起的作家，能够把普遍存在的人和事进行精确的描写，无疑的是出色的。然而，伟大的作家之所以伟大，正是由于敢于创造，还处于萌芽状态的人与物。马克思他谈到了巴尔扎克，不仅是当时生活的历史学家，而且是一个创造者。他预先创造了路易菲利普王朝还不过处于萌芽状态，而直到拿破仑第三时代，也就是巴尔扎克死了以后，才发展成熟的典型人物。而金瓶梅的作者兰陵笑笑生，同样是一位伟大的创造者，他也是预先创造了当时还处于萌芽状态的这样一个典型人物，而这个典型人物确实也是兰陵笑笑生死了以后才开始成熟。所以，伟大的作家之所以伟大，正在于他的创造性，他的善于发表、发现萌芽状态时候的人与物。毋庸置疑，金瓶梅的创作思想和他的艺术方法，不能够说是充分的现实主义。它还是在现实主义的历史发展的长河中的一个阶段，所以这也和他的小说的审美意识的某些局限有关。小说在许多方面，在表现现实生活和塑造人物的时候，还往往出现这样或那样的局限。而且这些局限往往被人所诟病，包括性的描写的过分植入，还有就那些俯拾即是的干巴巴的道德说教，还有就是过分脱离实际的一些宿命意识。所以在我看来，在一定意义上，这说明《金瓶梅》它掺和着许多的杂质，需要进行艺术的典型提炼。这是因为现实主义的真实应当是美的，即便是表现丑的事物，也需要精心的艺术处理。从题材的提炼到主题的这种精炼的那种升华，只有这样才能够使他的艺术作品更加完美。这种现象，高尔基在谈到画家列宾的时候，曾经说过，说人在自己一切的活动中，尤其是在艺术中，一切都应该是艺术的。所以，现实主义它是在发展中的，它是不断在完善中的。笑笑生在他的小说中所存在的任何杂质都是可以理解的。既然这样，我们不能够因为否定《金瓶梅》的过于植入的性描写和小说中的某些宿命意识，以及令人无奈的那些宿命，道德说教，
道德说教，同时也去否定了他的现实主义内容。所以在这里面要求于我们的是以历史主义的观点，用我们的历史感去看待还带有着许多非现实主义成分的这部现实主义的伟大作品。当然这绝不是说艺术不应当表现丑，而是要求生活中的丑必须在崇高的审美理想的光照下升华为艺术之美，这是真正的关键。只有心中充满了理想之光的现实主义艺术家，才能用光明驱逐黑暗，用美去撕破丑。这是我们从《金瓶梅》开始发展的，到明末清初形成了的小说艺术思潮给我们的深刻的启示。我想这些启示对于我们当前的文艺创作也是大有好处的。从上面我所介绍的可以看出，一部作为现实主义巨著的《金瓶梅》还是带着一些非现实主义的成分的。小说它在的发展的过程，特别是现实主义小说在它的发展的历史长河中，也就是对这些非现实主义成分克服的过程。随着社会的发展，近代文明的曙光使现实主义的文学也逐渐向高级阶段过渡，从而不断地扬弃它在初级阶段时候所存在的一些杂质。金瓶梅确实在小说审美意识上做了巨大的突破，这种突破让我们开始摸索到，乃至是可以说是猜测到小说的一种辩证法和它的发展规律。小说发展的辩证法，小说在它的历史长河中，现实主义经过一段又一段的坎坷的道路，终于开花结果，直到《红楼梦》的出现，才结束了一个文艺时代，而又开辟了一个文艺的新时代。现在我们回想一下，德国那位大名鼎鼎的美学家黑格尔，在他的美学第一卷中开宗明义的就提出了一个观点，他说每个人都是一个整体，本身就是一个世界，每个人都是一个完满有生气的人，而不是某种孤立的性格特征的预言式的抽象品。这是黑格尔老人对于人物性格的一个重要的说明，这个说明就是每个人都是一个整体，而且这个人都是一个世界，都是一个充满着生气的人。我们理解了这一点，我们就能够了解为什么黑格尔老人特别推崇莎士比亚而
贬低莫里埃。当然我认为莫里埃也是一位伟大的作家，但是在这里面有着美学家自身的一种爱好，以及他的理念对他更倾向于哪一个人，这里面我们不多去讨论。然而他推崇莎士比亚是有原因的，原因在什么地方呢？就在于莎士比亚的人物，比如哈姆雷特，比如奥赛罗，是完满的有生气的人，这是黑格尔最强调的一点，完满有生气的人。而他认为莫里埃的伪君子里面的主人公往往陷入到一种孤立的性格特征中，他认为莫里埃的某些失败之作正在于他的作品里面有着预言式的抽象品。抛开黑格尔的某些他个人的这个审美趣味和他的审美倾向，我想从典型论这个角度来说，包括后来的马克思、恩格斯和别林斯基，他们都或多或少受了黑格尔的这个观点的影响。对我们来说，我们同样看重小说中的人物性格的塑造，文学中的人物塑造，它的核心是性格，具体来说又是人物的个性。不管是人物的性格，人物的个性，往往在我们运用时候就是一个同义语。咱们现在可以追溯一下，从前我们最愿意运用的就是恩格斯那句话，什么是现实主义？现实主义就是除了细节的真实以外，还有塑造典型环境中的典型性格。这是过去我们耳熟能详的名言，可是过去在翻译的时候，典型环境中的典型性格，后来朱光谦先生参照了各种译本改译为典型环境中的典型人物，这是一个很重要的更正。所谓典型性格，如果真正存在的话，那也只存在于文学发展的初级阶段。在生活中，我们说某人性格急躁，某人性格开朗，是就其性格中的某一方面而言，就某一方面而言，人们彼此之间是存在着共性的。但是文学中的人物性格是就整个人而言的，因此它必须因人而异。比如写文心雕龙的刘勰就曾经说过，其意如面。所以典型性格不能乱说，写人不能只写人的一个方面，而应该写多方面的，写出个性本身的丰富性。至于我们在小说评价中常常划分为正面人物
和反面人物。我也常按着一般常规，就是来分析小说戏曲中的这是这谁是谁是正面人物，哪个人哪个人是反面人物。那是对人物的道德评价，而不是指人物的性格。严格的说，性格不能分正面反面，但是性格与品格又是有联系的。所以有人认为人就是人，无所谓正面反面，人人都有优点，人人也都有缺点。当然这是一个无可质疑的人性论观点。人性是绝对存在的，但对人的道德评价是永远需要的，生活中如此，文学中也是如此。具体到小说家的创作，作家所塑造他的人物的时候，或明或晦，总要表现出某种道德评价。但是这种评价通常并不是把人分成好人或坏人两大类，这倒是真的。上面谈了这么多的文学常识，有小儿科之嫌，但我的本意就是有了这个人人皆知的文学常识，我们可以更好的更科学的理解《金瓶梅》中的人物，并且进一步把握笑笑生他在人物塑造方面的创造性，以及体现出来的他的审美特色。或者说，也就是说，至而言之吧，笑笑生在人物创造上确实有一种新的小说思维。这些铺垫的话，就是为和各位听众进行交流时有个准则。下面我就来分析《金瓶梅》中的六个典型人物。先让我们来看一看《金瓶梅》中兰陵笑笑生是怎么塑造西门庆这个人物的。《金瓶梅》中的西门庆形象是笑笑生的原创性的熟悉的陌生人。西门庆这一个人物是笑笑生的重大发现，也是这部特异的小说所取得的成就的主要标志。金瓶梅里面没有了西门庆，我们可以说就没有金瓶梅。如果我们确切的把握西门庆这样一个典型的艺术形象所对应的时代的大坐标，我们会更敬佩笑笑生的这样一个重大发现。西门庆的时代正是中国封建社会由兴盛走向衰亡的转折时期，资本主义经济萌芽在如磐的液体中萌发。笑笑生之所以了不起，就在于他对于新思潮有特殊的敏感，他不知不觉地对八面来风的新鲜信息
已经有所吸收，他关照现实生活，他的当代意识非常强，所以他既能够把握住了西门庆性格中凝聚的那个时代的统治集团心态中积淀最要不得的贪欲和权势欲，同时又在西门庆身上发现了市民阶层的占有欲，这就是我们前面说的占有金钱、占有女人，也就是明代人们所说的好货好色。所以西门庆性格正是对应着一个新旧交替的时代提出的新的命题所建构的一个思想坐标。我们说此时此地兰陵笑笑生和他创作的金瓶梅应运而生了。艺术形象，我们对于它进行关照和阐释，总是在纵横比较之中，才能够显现其独特的美学价值和思想光彩。我曾经在思考这个问题的时候，我也试着，是吧？试着来梳理一下中国小说中具有代表性的那些所谓的反面人物与西门庆有什么关系，我也尝试着做一些比较，但是给我们带来的难题和困惑是，从纵向上来考察西门庆形象诞生之前，还没有发现西门庆式的人物，这当然是因为时代使然吧，同时也与作者的视点不同有关。比如我们就可以往前追溯唐代的张文成，他写的《幽仙窟》，这是自序奉使河源，他在积石山神仙窟中遇到了石娘五嫂，说他们之间宴饮欢笑，以诗相携止宿而去。小说写的是游仙，实际上反映了封建文人侠妓醉酒的腐朽生活。